用真实服务民生，欢迎收看《生活五六七》。您听说过“敢把”和“做把”这两个词儿吗？其实我也不知道这是什么意思，说的是谁。直到前不久，我们记者跟着浙江丽水的一支由村民组成的狩猎队进入了深山密林，我这才明白啊，原来“敢把”和“做把”呢，都是对猎人的称呼。那村民为什么要进山打猎呢？原来他们发现自家竹林里刚刚长出来的竹笋常常会不翼而飞，而且有的茶园也遭到了严重破坏。那么到底是谁破坏了这些竹笋和茶园呢？狩猎队能够抓住这个破坏者吗？这天上午，浙江省缙云县的关店村突然来了22名荷枪实弹的中年男子。这些人不仅统一穿着迷彩服，还牵着4条狗。他们到底是谁？这么兴师动众的，到底为何而来呢？没有看到眼珠不能看到的，这要看清楚啊、哦！要看清楚，那个狗呢？等一下，放上去了。野猪，原来这是武云镇的专业狩猎队，今天是专门来为关店村打野猪的。希望你们把那个野猪都把它打掉哎。对我们村民的说呢，这个野猪呢，反正是不是好东西的。还是一定要把它消灭掉了。乡亲们为什么会这么痛恨野猪呢？关店村就在县城的边上，难道这么热闹的地方还会有野猪出没吗？之前就是被野猪吃掉了，昨天晚上。我们现在看到的是村民李朱卫家的竹园，地上是一片狼藉啊。昨天还长在地里的竹笋，今天已经不翼而飞了，到处散落着一片片的竹笋外壳。里面的更好吃。它就浪费一点都没事。这是昨天晚上刚吃掉的。哎，对对对，这个都还很新鲜的呢，对的。对。哎，这挺可惜的啊。哎。这个都吃了这么多的，这上面还有。哎，对。这样一破坏嘛，其实少说也。损失5-6千是有。在关店村，不仅竹林损失惨重，有的茶园也遭到了严重破坏。你全部都压力穷了，造不起来，都把他那个茶叶都翻掉哎。他们来的时候呢，可能有4-5个野猪了，对不对？他一起过来就是把你搞掉，就全部搞掉了。哦，一块地就没了。哎。哦。缙云县地处山区，竹笋和茶叶是当地许多村民的主要经济来源。最近自己也特别多啊，山上那个竹笋啊，还有那个芋头啊，都吃掉。以后等玉米出来，好像下来吃玉米特别多，像我们山区里面是这样子的。最近野猪频繁下山糟蹋庄稼，村民们不得已才请狩猎队来打野猪的。可是他们能找到藏在密林深处的野猪吗？总不能在这1000多公顷的密林深处到处乱闯吧。这狩猎队的22个人又是怎么分工的呢？我们队里面这整个赶把的管赶把，就是做把的赶做把。狩猎队的22名队员分成2组，7个人叫做赶把人，他们的任务就是牵着猎犬满山遍野去寻找野猪，等找到野猪后将野猪赶下山。另外15个人叫做把人，就是手拿猎枪在固定地点坐等赶来的野猪。做把人头军辉有着丰富的狩猎经验。做把主要是负责就是开枪打击野猪的，打野猪的。其实我们打猎的做把的人就像是狙击手一样，也不能说话，单独的就一个人一个位置，基本上对吧？对对吧？他们做好准备啊！无关人员撤退。他那边赶过来大概开始，这个很难说，有时候可能十几分钟马上就到我们这里。
赶把时，除了靠猎犬闻野猪的气味，赶把人还要非常细心，要注意发现野猪留在地上的粪便、脚印等各种痕迹。这就是野猪脚印从这里上去的。野猪能够从这么陡的这个山坡上上去吗？这么陡，就是那个岩壁很陡都能上得去。啊，它不比我们人啊。它这个也找到了野猪脚印，赶把人樊锦明立即让猎犬闻着野猪的气味跟踪追击。可是山上的野猪脚印错综复杂，有旧的，也有今天刚刚留下的。猎犬在山上找了两个多小时，也没有发现野猪的踪影。有时一天也守不着一个，是吧？这样情况也有啊。野猪好打吗？野猪不大好打，它比较狡猾。它怎么狡猾了？它那只在山上捞，现在就是它不跑出来。就在这时，头军辉似乎发现了一些有关野猪的线索。这个就是野猪的粪便，对吧？那这条呢是野猪路，野猪呢就是说，在这个树林当中穿越的时候，它就基本上有些是它必经的之路。那这条路呢，就是野猪经常会从这里过的。发现了比较新鲜的野猪粪便，猎犬再次跟踪追击。那么他们会不会找到野猪呢？如果闻到气味，它一直会找去，如果找到野猪，它会叫起来就该出来了。哦，叫起来你们就知道在大致在什么方位了。对。狗的特点就是这样，跟踪追击。一个人要跑追吗？野猪受狗追击以后，它就会跑，乱跑，跑上哪个靶，我们背枪的、驻靶的，还可以开枪，就是这样的。突然，头军辉听到山上传来一声狗叫，他立即警觉了起来。那捉靶的时候听到狗叫了，会是一种什么信息呢？那肯定就是知道野猪已经被狗找到了。它叫的声音不一样，也就是给我们发出来的信息不一样，这个就要靠经验、靠感觉了。听到狗叫，正在附近坐靶蹲守的狩猎队副队长郑永才和队员卢建良立即赶了过去。难道野猪出现了？是了。果然，一头野猪现身了。野猪在前面跑得很快，已经受伤了。那我在这里边看他跑这么快，我肯定要补枪嘛，怕他跑掉嘛。两枪打死了。我后来我是再补一枪，前面已经打了两枪了，胜利了呢。首战告捷，以后这头野猪再也不能毁坏农民的作物了。而除了破坏作物，有的地方还发生了野猪伤人甚至咬死人的事件。那么一旦在野外遭遇野猪，农民该怎么办呢？后脚或者他拿个棍棒敲打石块敲打，就最好别跟他正面冲突了。你要放他一条生路，他会走的，你不能把他逼到一个死角里，他肯定要冲击你。
眼看中午了，狩猎队决定先吃午饭休息半个小时，下午再继续上山打野猪。这位正在吃馒头的狩猎队员名叫樊锦明，今年已经73岁了。刚才就是他在密林中发现了那头野猪的逃跑踪迹。你每次主要是负责哪方面的工作？文物啊，我是就是专门是找脚印的，专门找脚印。哎，猎犬在寻找野猪的过程中同样功不可没。出师首战告捷啊，在山上击毙了一头野猪。可是赶马人发现，在旁边的那座山上还有两头，如果不将这两头野猪围捕击毙，那么山下村民的竹笋和茶叶同样没有保障，还会遭到破坏的。所以他们决定下午再次上山，把剩下的野猪也围捕出来。那么狩猎队员们在下午还能顺利找到这两头野猪吗？近几年随着我国生态环境的改善，各地的野猪也是越来越多，野猪下山破坏庄稼的事儿也越来越多。在缙云县，几乎每一个乡镇都出现了野猪下山破坏庄稼的情况。最近几年都相当多的，损害的农作物也比较多。我们柴镇每年损失的农作物可能近万亩左右，金额达800-900万。尽管野猪有很强的破坏力，但是根据我国陆生野生动物保护条例规定，野猪属于国家二级保护动物，不能随意捕杀。狩猎队上山围捕野猪必须得到当地主管部门批准。那么村民们面对野猪的疯狂破坏应该如何应对呢？半夜起来吓吓他们，没有办法。用什么吓他呀？那个鞭炮啊，什么那个东西啊。有些人嘛，拿那个鞭炮点那个蚊香，蚊香点在那里，然后把鞭炮放在那个旁边，蚊香烧到那个位置了以后啊，烧到哪个位置它鞭炮自然响了，就这样干的。最好是鸣哨啊，或者是一听见动静他会跑。敲锣敲盆放鞭炮他都可以。还有一些村民喜欢用上山放野猪夹的办法来抓野猪，那么这种做法对不对呢？私自上山摆放野猪夹夹野兽，这种行为是法律是绝对禁止的。今年2月25日，缙云县新建镇就有一位村民上山放野猪夹，不曾想野猪没夹住，却夹住了另外一位村民施守卷。那里有一座庙嘛，他是想去拜佛，但是走错了路，走那个山上走错了啊，走错了，他发现是走错了嘛，往回走的时候被那个野猪夹夹去了。力量巨大的野猪夹致使施守娟左腿下部截肢。专家提示，发现野猪踪迹不要私自捕杀，而是要在第一时间报告给当地政府主管部门，让他们派专业的狩猎队前往捕杀。我们现在粗粗的统计了一下，就说一年下来我们打死的野猪有100多头。午饭后队员们重新上山了，负责做靶的队员很快进入自己的狩猎点，负责赶靶的队员也开始寻找野猪的踪迹了。这两头野猪到底会躲在什么地方呢？这个就是野猪窝啊，这个是临时的，怎么看出来？拱了以后呢，它就是躺在这里睡觉的地方，这里。那有些的话呢，是就把那个杂草啊、树啊、灌木啊咬断了以后盖起来的。野猪窝找到了，野猪就应该距离这里不远了。这个地方野猪经常。半个小时后，狩猎队员王昌明在一条山间小路上发现了野猪的踪影。我当时就是那条路上来吧，
上来之后，反正我站在那个位置呢，看到那边对面，对面一下眼睛滴下来了，就是野猪。完了那个血，我看就是体外血，肯定打到了，抓不了抓，肯定死在下面的。啊。真的打中野猪了吗？果然，一头受了伤的野猪倒在树丛中。他是跑到这儿跑不动了，是吧？他没看见你。嗯。嗯。拉下去。有多大一个野猪？大概100多斤。这猪还不小啊。这个小的，还有个大的那是。啊。就在侯军辉帮助王昌明抬野猪的时候，突然不远处又传来几声狗叫，是不是猎犬又发现了另外一头野猪呢？侯军辉在奔跑了一阵之后，不知为什么又停了下来。那么他到底发现了什么呢？聊才给你看的，这个叫咩啊？菠萝给你丢光了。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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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了。辛苦了一天，狩猎队员们终于得胜而归。生活在这片山林周围的农民，近期不用再担心受到野猪的袭击，种的庄稼也不会再受到野猪的破坏了。胜利了呢？就是胜利了。走走走，走走走。哎呀，今天五云镇狩猎队可真是得胜而归啊！村民在看到他们抬野猪下山的时候，更是拍手称快。不过说到猎杀野猪啊，这是必须得到当地政府的允许的，在规定的区域猎杀一定的数量。毕竟野猪是国家二级保护动物，不允许随意猎杀。所以如果有人发现有野猪破坏庄稼的情况，一定要及时向当地林业主管部门报告，不要擅自做主伤害动物。好了，生活五六七和你在一起，我们今天节目就到这里了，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见。活泼可爱的3岁男童，怎料却突遭意外。当时都急坏了，都怕没经过没看见。类似事故竟然接连发生。被法医完就交给我。到底是什么伤害了幼小的身体？家中又究竟存在哪些安全隐患？意外发生后怎样处理才能将伤害尽量减轻？敬请收看《沸水之祸》。